现在金价都快冲到$5000了，白银也破了$100大关，还能追吗？你们看现在的盘面，黄金像疯了一样每天在刷历史新高，但你有没有发现一个奇怪的细节？就是白银在狂飙之后，突然出现了几天莫名其妙的跳水，而黄金却还死死的撑在高位。这就是我今天要跟你们说的，市场正在发出一个10年难得一见的猎杀讯号。如果你只会看涨跌，那你永远只是大户眼里的韭菜。你要看的是这背后的人性。大家心里都在想什么？想赢，但更怕输。当你看到白银跌的时候，你心里是不是在庆幸还好我没买？但我告诉你，真正的有钱人现在正躲在屏幕后面，像饿狼一样盯着这个缺口。今天我不跟你讲什么宏观经济学，我只讲我的实战经历，讲讲我是怎么在这种金银倒挂的讯号里嗅到翻身机会的。一定要看到最后，因为我会在结尾送你一个2026财富避险清单，这是我私藏的干货，能帮你在接下来的动荡里保住命，还能赚到钱。最后的最后，我还有一个投资 bonus 要送给你，它能帮助你在投资路上抓住更多好机会。2024年大会儿，我有个哥们儿老王，老王这人特别稳，家里有点小钱，但他总觉得投资黄金太慢，白银又太屌丝。那时候白银才30块不到，他嗤之以鼻，把所有的钱都拿去投了当时火得不行的那几个所谓的 AI 概念币。结果呢，2025年大通胀一来，币圈震荡，他的资产缩水了40%。而我呢，就在那个时候观察到一个很反常的现象，全球的央行都在疯狂搬金砖回金库，但市面上的实体白银竟然开始断货了。我当时就跟老王说，人性是贪婪的，当大家发现黄金贵到买不起的时候，他们一定会疯了一样去抢白银，这个穷人的黄金。老王不信，他觉得白银没面子。结果你们也看到了，2025年白银涨了140%。老王现在后悔的觉都睡不住，每天看住金银比在那里算，如果当初换成白银，他现在已经在半山腰买别墅了。这就是我要跟你们分析的关键。2026年的走势绝对不是简单的单边上涨，市场现在这波黄金升白银跌的罕见讯号，其实是主力在洗盘，他们利用你们的恐惧把胆小的人洗出去，好让自己在下一波冲击$6000黄金和$150白银的路上筹码更前进。你以为你在投资？不，你是在跟全世界最聪明的脑袋博弈心理。他们知道你什么时候会怕，知道你什么时候会因为贪婪而失去理智。现在金价虽然在涨，但白银却在那里摇摆不定。这种金强银弱的背离，在历史上每一次出现，背后都藏着一个血淋淋的财富大洗牌。我再给你们讲个真实案例，这是我去年亲眼见到的。我有个学员叫阿强，是做实体生意的，手头有个几百万闲钱。2025年中旬，白银涨到最高点的时候，他看住每天跳动的数字，整个人都疯魔了。那时候全网都在喊白银要破200，阿强在那个最热的时候，瞒着老婆把家里准备换车的钱全砸进去了。结果呢，白银一个回调，跌了不到15%，他就吓得整夜睡不住觉，每天盯着盘面看，最后在最低点忍痛割肉。结果他刚卖掉不到3天，白银就拉出了一个大阳线，直接创新高。阿强跟我哭诉说，这市场是不是装了监控，专门盯着他那几十万手里的货。我跟他说，市场没空监控你，市场是在监控人性。当白银跌的时候，黄金却在升，这其实是市场在测试大家的信仰。黄金是贵族，是最后的防线，而白银是战士，是冲锋陷阵的。现在的情况就是大资金在利用黄金稳住大盘，然后在白银身上搞极限施压。为什么？因为白银的盘子小，波动大，最容易把你们这些加了杠杆、心态不稳的小散户给洗出去，这就是我说的猎杀讯号。进入2026年，这种波动会变得更加残暴。为什么我敢这么断定？因为2026年是一个全球债务到期的关键年份。你们想想，当那些大国、大机构都还不起钱的时候，他们会干什么？他们会疯狂印钱，然后把实物资产的价格炒到天上去，好稀释掉自己的债务。这时候黄金会变成一种买不起的奢侈品，而白银就是那个唯一能让普通人实现资产翻倍的救命稻草。我给你们一个具体的2026年投资建议，这是我自己的实战清单。第一，绝对不要满仓。很多人一看到机会就想一波肥，那是赌博。你要学会分批建仓，尤其是在白银跟黄金拉开差距的时候，每跌5%你就进场补一点。第二，你要关注实体需求。2026年是绿色能源和 AI 芯片的大爆发年，
白银是工业导电之王，它的消耗量是不可逆的。现在这波下跌其实是给工业大户进货的机会，你跟住他们走，绝对不会错。很多人问我，2026年白银到底能看多高？我不会给你一个死板的数字，但我可以告诉你一个逻辑。如果金银比回到历史平均的1:40甚至更低，而黄金现在是4800美元多的水平，你自己算算白银还有多少空间？这不是翻倍的问题，这是翻几倍的问题。但前提是你得能在这波金升银跌的洗盘中活下来。你要记住，财富不是靠努力工作赚来的，财富是靠忍受孤独和对抗恐惧换来的。当别人在讨论去哪里旅游，买什么名牌包的时候，你应该在研究这些冷冰冰的数据，在大家都不敢买的时候，默默地积攒你的筹码。这就是我为什么一直强调要看心理，看情感，因为在钱面前，所有的人性丑恶和光辉都会被放大。除了金银，我认为2026年大家还要留意具有稀缺性的数位资产与实物金属的互换策略。当市场极度恐慌时，资金会在这两者之间疯狂流窜。如果你能掌握这套切换术，你的财富就不只是增长，而是像滚雪球一样停不下来。我们现在正站在一个历史的十字路口，如果你听懂了前面我说的人性猎杀和洗盘逻辑，那你现在应该已经感觉到手心冒汗了，因为这不是演习，这是实战。2026年，市场会迎来一场前所未有的价值回归。很多人问我，如果黄金真的冲上天，白银也不涨上去了，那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就是最贪婪的人最容易翻车的时候。我再分享一个我自己的惨痛经历，那是很久以前，我也曾经像你们一样，觉得自己掌握了财富密码。当时我看准了一个大趋势，重仓杀入，甚至还加了点杠杆，账面数字每天都在翻，那种感觉真的会让人膨胀。我觉得自己就是股神，甚至开始看跑车，看豪宅。结果就在我最得意、最贪婪，准备再翻一倍就离场的那天，市场给了我一个大耳光，一个晚上的闪崩，让我几年的积蓄瞬间缩水一半。那时候我才明白，赚钱不叫本事，能把钱带回家才叫本事。所以2026年的投资建议，我只给你们最钱货的3条。第一，锁定利润。当白银真的冲到那个让你心跳加速的高位时，一定要分批套现，换成实体资产或者是那种雷打不动的收息资产，不要想着赚走最后1分钱，那是留给鬼喝的汤。第二，关注信用崩塌。2026年很多小国家的货币可能会变成废纸，如果你有国际视野，那时候用黄金去置换全球优质的生产资料，那就是真正的跨阶级收割。第三，守住你的现金流，不管金银涨多高，你手里必须留有至少够你生活2年的现金，这不是怂，这是你敢在低位抄底的底气。未来的走势其实已经很清晰了，这波金升银跌的奇怪讯号，其实就是上帝给普通人开的最后一扇窗。当所有人都醒悟过来去抢白银的时候，这扇窗就关上了。我预测2026年底，我们会看到一个非常混乱但又充满暴力的市场，那时候拼的不是谁的技术指标强，而是谁的命长，谁的心态稳。我希望你们记住的不只是金价银价，而是那种对市场的敬畏。财富不过是认知的变现，如果你看不透人性，那你赚到的钱最后都会还给市场。想要在2026年翻身，你现在就要开始训练自己的反人性思维。别人在喊救命的时候，你要看机会；别人在狂欢的时候，你要找出口。最后这段话是我专门留给看到这里的朋友的。2026年除了金银，市场会疯狂吹捧一些所谓的新型数位能源币或者虚拟地产 2.0。听我一句劝，这些东西99%都是为了收割你手里的黄金和白银而设计的陷阱。大户们知道你赚了钱，他们会编造出更性感的赛道，让你把刚赚到的利润心甘情愿的吐出来。我认为2026年最受欢迎也是最稳健的隐藏机会，其实是在实物白银的回收与精炼相关领域。随着工业需求炸裂，二手的工业级的资源会变得比金矿还值钱。如果你有渠道或者有相关的投资眼光，这是一个没人跟你抢的蓝海。如果你看到这里，这段内容就是我特别准备的 bonus 给那些愿意提前思考，愿意在混沌中找方向的人。现在的市场噪音太多，大家都在追逐短线，盯着利率，纠结存款利息多 0.1% 还是少 0.1%， 但真正的财富从来不是靠这些细碎的变动累积出来的，真正能改变你后半辈子财富曲线的是趋势。2026年开始，全球的游戏规则正在重写，地缘政治重新洗牌，供应链全面重组，国家之间的竞争从金融回到资源，未来的钱
不再只是荧幕上的数字，而是谁掌握真正的资源。金银只是第一层，第二层是战略性矿产，铜、锂、稀有金属，这些是能源转型、AI 基建、电动车、储能系统的底座。但我不是叫你去买矿，真正的降维打击是投资那些掌握资源、拥有产能、具备全球供应链话语权的龙头企业。过去30年，全球经济玩的是信用扩张的游戏，大家追逐的是估值、倍数和增长预期，但在2026年，这个游戏规则被锁死了。随着地缘政治的板块漂移，矿产不再仅仅是商品，而是主权物资。铜，它是电气化的血液，无论是 AI 算力中心的建设，还是全球能源结构的转型，没有铜，这一切只是 PPT 上的幻想。锂与稀土，这是能源转型时代的新石油，谁掌握了提炼与加工的专利，谁就掌握了定价权的咽喉。为什么说这是降维打击？因为在通胀高企或货币信用受损的环境下，生产型企业会被成本拖垮，而资源拥有型企业则是成本的制造者。当你持有这些龙头企业的股份时，你持有的其实是抗通胀的实物标价权。价格上涨时，他们利润翻倍；价格下跌时，他们凭借低成本的成本优势清洗对手。供应链的特许经营权，在供应链重组的背景下，这些企业是各国政府必须争取的对象，具备天然的政治防御属性。我们正处于一个存量博弈的周期，在这个周期里，最稳固的财富增长点不是创造新的需求，而是锁定无法被替代的存量需求。我的建议是寻找那些拥有优质矿权、具备垂直整合能力，且资产负债表强劲的行业巨头。当大众还在为了法币贬值几%而焦虑时，你手中的资产是人类文明运作必须支付的过路费。最后送大家一句话，在这个疯狂的时代，慢就是快，不输就是大赢。2026年，我们不求一夜暴富，但求在财富重组的浪潮中，我们是站在岸上看戏的人，而不是在海里挣扎的鱼。希望这份分析能帮你避开那些看不见的坑。如果你觉得我的经历对你有启发，或者你对2026年的配置还有疑问，记得随时跟我交流。财富之门已经开了一道缝，能不能挤进去，就看你的心够不够定了。记住我这句话，疯狂的终点往往就在最安静的时刻。当2026年底，你发现身边平时最保守的朋友都开始吹嘘他买白银赚了多少钱，当你走进电梯都能听到有人在讨论金银比会不会跌破1:20的时候，那就是我要跟你说再见的时候了。我再说一个我自己的深刻体悟，2026年的行情本质上是全球信用体系的重组，金银只是载体。人性最悲哀的地方在于赢了还想赢更多，所以我的终极离场建议只有一个，设定你的满足点。当你赚到了预期的那1倍、2倍，请务必先撤出你的本金，剩下的利润你爱怎么玩就怎么玩，那时候你的心态是无敌的。你要做那个在派对最热闹时悄悄穿上外套离开的人，而不是那个最后留下来洗碗买单的人。最后，我要严肃地说一句，以上所有内容纯属我个人的经验分享和意见，不构成任何绝对的投资建议。市场是变幻莫测的，投资一定有风险，甚至可能让你亏掉本金。大家一定要理智评估，用赔得起的钱来布局，为自己的口袋负责，没人能替你的输赢承担责任，除了你自己。你觉得2026年金价真的能站稳$5000吗？还是这只是一个巨大的陷阱？你现在手里拿的是金子、银子，还是一叠厚厚的现金？如果你觉得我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启发，请一定要点赞，分享给你的好兄弟，别忘了订阅关注我，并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看法。你们的支持是我继续说真话的动力。这里是赚钱角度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